桃前。现在是圣诞夜，这里是克拉拉的家，空气中弥漫着姜、巧克力和薄荷的味道。克拉拉的爸爸妈妈举办了一场派对，他的弟弟费里兹正在装饰圣诞树。克拉拉满心期待一位特别的客人到来，那就是很会做玩具的卓塞麦尔叔叔。克拉拉一边看着时钟，一边焦急地等着。时钟指向9点，一位客人出现在门口。克拉拉大喊：“卓塞麦尔叔叔！”叔叔给小孩子们带来礼物。克拉拉拆开妥善精美的包装，发现4个像真人一样的娃娃。他把娃娃摆在地上，娃娃就开始跳起舞来。不止这样，卓塞麦尔叔叔还特别准备了一样礼物，要送给克拉拉他们。那是一个木头做的，可以打开坚果用的胡桃钳，刻成小士兵的模样。克拉拉小心地将一颗杏仁摆在小士兵的牙齿中间，然后咔啦一声，杏仁便裂开，变成2半。费里兹很好奇，也想试试看。他大叫：“给我，给我！”他把一颗核桃塞进胡桃钳小士兵的嘴巴里，然后啪的一声，胡桃钳被费里兹弄坏了。克拉拉又生气又难过。卓塞麦尔叔叔安慰他说：“没关系，我会修理好的。现在你们2个都该上床去睡觉了。”克拉拉睡不着，她一直想着她的胡桃钳士兵，自己一个孤孤单单待在客厅。克拉拉小小声地走下楼，经过了时钟，经过了住在楼梯口的老鼠，经过了圣诞树。正当时间来到午夜，时钟敲了12下，突然间玩具开始越变越大，住在楼梯口的老鼠也越变越大。胡桃钳士兵率领玩具士兵对抗老鼠，战争开打了。不过眼看着老鼠占上风，就快要赢了，着急的克拉拉拿起脚下的拖鞋，对准老鼠国王丢过去。老鼠国王就这么蹦的一声倒地不起。神奇的事情发生了，胡桃钳士兵居然变成了一个王子。他说：“克拉拉，当你击倒老鼠国王时，你解开了我身上一个古老的魔咒。我该怎么感谢你呢？你想跟我一起到我的王国里来吗？”克拉拉答应了。这时，卓塞麦尔叔叔也驾着驯鹿雪橇出现。他载着他们穿过冰雪覆盖的森林，然后继续前行，来到糖果王国。克拉拉走过雄伟的大门，来到一个有蜂巢宝座的大房间。克拉拉坐在宝座上，欣赏王子安排的表演。首先是巧克力仙子的西班牙舞曲，接着是咖啡仙子的阿拉伯舞曲，再来是茶仙子的中国舞曲，最后是拐杖糖仙子的俄罗斯舞曲。接下来还会有什么样的表演呢？克拉拉充满期待。
4位杏仁糖仙子穿着美丽的蓬蓬裙来到舞台，准备下一幕的表演，那就是芦笛之舞。音乐如此细致悦耳，克拉拉忍不住跟着他们一起上台。台上的舞者一边跳舞一边演奏长笛，克拉拉也跟着踮起脚尖，旋转跳跃，翩翩起舞。正当克拉拉想着今晚应该不可能再更棒时，糖花仙子跳着华尔兹进场啦。糖花仙子随着梦幻的竖琴乐声起舞，克拉拉试着想去算算到底有几朵糖花。不过有越来越多的糖花加入舞池，它们又总是突然的错位旋转，克拉拉就不知道数到哪里啦。最后出场的是糖梅仙子，王子不在的时候，就是由糖梅仙子负责守护糖果王国。她很开心，王子终于回家了。为了感谢克拉拉破除王子的魔咒，她表演了一段比空气还要轻盈的舞蹈。糖梅仙子像音乐盒上面的娃娃一样，灵巧的旋转又旋转，看得克拉拉惊叹地张大嘴巴，倒抽一口气。时间过得好快，表演已经结束，克拉拉也必须要回家了。克拉拉和王子搭上卓塞迈尔叔叔的驯鹿雪橇，清晨的阳光刚刚透出来，大家挥手向他们道别。克拉拉叹气说：“真希望这场冒险永远不会结束。”圣诞节的早晨，克拉拉发现自己在客厅的圣诞树下醒来，胡桃钳士兵仍旧一样是玩具，安安静静地躺在他的臂弯里。原来昨晚的一切是一场梦啊！